Ladies and gentlemen, this is your captain speaking. Welcome aboard Flight 264. We will be in the air approximately 2 hours. 我们现在这集来到的地方是哪里嘞？这里就是首大韩民国的首都，韩流的中心，24小时不打烊的首尔。第3季的我们回家吧正式升格成一个 international， 对，因为我们邀请到了 international superstar， 岳书华，拥有11支总流量破亿的 MV 哦，所以我们要特别飞来这个地方，跟书华好好的聊聊，就是在这里到底是一个什么样子的国家，然后这些年他经历了哪些事情，所以才可以变成我们现在看到这样子在舞台上 on the top 的 super lady。跟书华碰面的第一个地点，是一个他在韩国生活里面度过最长时间的一个空间，就是他的经纪公司 Cube。好，拍完了，书华老师。好，不能这样子拍啦！哦，接下来我们会到弘大附近，我们要带书华去一个还没有去过的地方，它是一个电影咖啡厅，算是我们对书华未来的一个祝福。现在像你当 idol 路，真的是已经算走上花路了，也都蛮顺利的，然后大家也都看到你的努力了。那你心里面那个想要当演员的梦还在吗？我觉得在我进棺材之前，就是我一定想要实现的东西，这样子。真的啦，因为我觉得人生形容都好妙。等一下，我看到一个很熟悉的人。你在人家店里面喝什么？哦，喝完再去喝啤酒。然后呢，到第2个地方，我们会去位在阳平，我们离开首尔的一个狗狗民宿。check jump。我们就像是家乡来的人来探望一个在海外打拼的游子，给他一点温暖、拥抱、支持，然后希望2个家都能够让他好好的成长，然后开心的工作这样子。好希望里面就是书华。安妮米达里面只有会使唤忙内去买酒水的酒鬼工作人员们，这些哥哥姐姐。酒回来喽！哦，辛苦了，辛苦了。身为一个尽职的忙内，我怕你们酒喝太多啊，韩国气候又很干燥，对皮肤不好。所以我们就准备了台湾的保养品牌简单，虽然品牌名称叫做简单，但是一点都不简单。皮肤科医生、保养品配方专家，他们携手打造无香精、无酒精，适合敏弱肌肤的保养品牌。保养的3步骤，这样1盒就搞定了。特别跟大家推荐高效复活精粹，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路上韩国女生的脸非常亮，非常的白，有时候我都会觉得好羡慕。但是有了高效复活精粹之后，我的自信心高效复活了。你现在脸是红的。等一下我们再补一个白光，高效复活精粹推荐给大家。但我们明天就要拍摄了，需要一个更有效率让肌肤补水的产品。听说来自台北的曾小姐，她试了一个很好用的东西。这时候就需要资深艺人的推荐了。如果你明天就要工作，今天要紧急补水的话，来1人1个面膜。很救命，睡觉前给他敷一敷，来给你一片，收好。안녕하세요. 안녕하세요. 만나서 반가워요. 突然讲了一堆我听不懂的，刚那句什么意思？你好，你好，很欢迎你来。哦，我竟然就进来 Cube 就可以看到你本人哎。对啊，因为我就是我们那个公司的那个对，就是招牌。
现在我们在的位置就是你们公司1楼的咖啡厅，不用钱，不用可是不用钱，对，不用钱，不用钱，艺人在这边是免费可以喝的。这么好。宝仪姐，你要喝什么？有没有什么韩国特别的？现在韩国的咖啡蛮有名的，对，你要不要我也觉得。试试看？好吧，那就来一个热美式好了。好，热美式。对，好的。你要帮我们做吗？当然，因为我毕干嘛竟拍桌子？我毕竟我虽然是偶像，但是我还很全能。很我毕竟我在韩国也是打工，我在首尔也是打工狂，哦，对，因为我看到你有新节目，其实那个节目你尝试了很多不同的工作，超多，所以就是这个难不倒你。完全好，你坐着等我 OK 马上就出来。这个呢，就是 Cube 的1楼 cafe，对粉丝可以来朝圣的地方。对，他们会来这边打卡，现在都是米妮的照片，是因为前阵子他回归了，这样子。每一次回归的时候，他们会依照团体的风格，然后去改这边的那个造型。那这边其实是一个 stage， 表示你们会这边表演吗？我们会这边开见面会哦，可是这样只能容纳人不多哎，因为我们就人气比较高嘛，然后那个。我发现舒华对自己感到很骄傲。哎呀，因为我们人气就不低啊，所以就是还是会有限制啊。但我们不会说只开1场，就是好几场。那应该都要抽签吧？对，都要抽签，很难抽到。哎，看到这个，这超可爱的，现在很 MG 世代的那种感觉，就他们会在那边拍照。嘿，要这样吗 ？Y2K 的感觉，不要笑。好，拍完了，舒华老师，好，来检查。不能这样子拍啦！哦，怎么会这样子拍？等一下，开始了。那这个你自己。听说舒华是我们回家吧的粉丝哎。对啊，好像从第1季开始，我好像第一个是看隋唐的嘛。啊，你为什么会看我们节目啊？因为我很喜欢看这种很有意义的节目啊，很有意义的节目，所以我就很希望可以上，结果真的来了耶，好感人哦。嗯，其实我觉得这一次能够约到舒华，对我们来说也有很不一样的意义。你看我们节目就知道，因为回家有很多不同的含义嘛。对，很多时候是你小时候长大的家，但是对舒华来说，其实韩国这个家有点不太一样。对啊，因为这就是我自己打拼出来后，然后自己有的第一个家这样子。然后因为我就是从不成熟跟还是小孩子的时候开始，就是在这里嘛。然后后来长大，然后出社会，然后开始有经验，然后有自己想法的时候，大部分有想法的那个阶段就是在韩国这样子，所以我觉得对我来说意义蛮大的。这次因为要访问你嘛，所以做了很多你们团的功课啊。我有时候会感觉你们好像是来革命的，对，就是你们带给女团，至少女团这件事情有一种很不一样的气象的那种感觉，就是你们很敢讲。你们的歌曲很为女性发声，然后不是为了讨好别人，然后都很有自己的风格。我觉得 idol， 是要这样念吗 ？idol， 对 ，idol 很强哦。我也觉得，因为我们我们有个性，不是说出道之后才有个性，是我们在练习生的时候，虽然说公司很严格，但是如果有一些不公平的地方，或是我们有想法，我们就一定会去找代表，或者一定会去找理事去讲。你也会吗？感觉你是忙内啊，所以就会觉得说，姐姐你去吧，哦你去吧这种。我跟你讲，没有，本来我虽然是那种话比较少的这样子，可是呢，最重要的时候，他们就说，说你说一句话，然后那个是要我总结这样子。哇，所以感觉上好像还有别的队长啊或姐姐啊什么的，但你是其实地下总司令那种感觉。就是我们从出道前就这样子，所以就出道后就比较舒服一点。对，所以因为有些人就会觉得说啊 ，idol 就是因为红了，所以才会变得好像讲话很大声。没有，其实没有，以前就是这样。我们真的是我们真的是这边就是练习生的时候是很有名的。我觉得这个蛮不错的。所以，那你对我来说也是一个蛮特别的存在，因为我听过很多练习生的故事，发现其实你真的是一个蛮叛逆的人。我超叛逆，你真的是一个蛮叛逆的人。你看，你那时候念华冈艺校，是你自己去报名要参加的，然后来韩国前一天才跟家里人说你要来韩国，你整个都走一个没在管别人，我就是想这么做，然后我就做了这种。我们家是隔代教养，很小我就
很独立，就什么都自己来这样子。所以我家人那时候都会说我是一个最问题，不是说我会做坏事什么的，也不是那种。他说最担心的就是我这样子。我想说为什么？后来我想想，如果我真的有小孩，然后我的小孩这样子的话，我应该是会头很痛这样子。真的。但是那个时候，其实你就是朝着自己想要做的事情一步一步这样往前走。我觉得真的也很不容易。我想问一个问题，因为很多人都会对于 idol 没有想到 idol 会成为一个行业。你可以为大家定义一下 idol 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你说定义也好，或者是应该要做到哪些事情呢？我觉得每个 idol 都不应该被定义，就是你是怎么样的人，你 OK，你觉得你可以，你配当艺人，或者你配当偶像，你就去当。但是什么唱跳啊这些一定是基本的，就是你该去学的东西，就是你还是要花时间去学，你不能说我就是要当艺人，就谁要看你啊？就你还是要有一个基本功，让人家欣赏的，拿出手的东西去表演，去给观众看，因为毕竟这个行业还是要吃大家的那个。关注力啊，或者什么。可是有没有什么是你自己真的当上 idol 之后，你才发现哦，原来当 idol 除了要有这些基本功之外，还有一些其他的特质？我觉得能撑过练习生的任何人的毅力都非常强。像运动这件事情的好了，如果我真的下铁了心，我就是要运动的话，我就会在跑步机上面，就是跑到我的脸已经红到，就一定要40分钟以上，然后跑到那边的时候，我就会再加速度，然后再继续跑，跑到我真的意志力已经没有办法那个时候，然后才停这样子。所以你会不断的堆叠自己的极限，对，然后看自己还能再做多少，还能再做多少。对，我就一直突破它，就是那个毅力，就是我要相信它不会让我后悔，所以就是一个不后悔的舒华。到现在都没有吗？一件事情都没有后悔过？有啊，有很多我很多后悔的事情，但是就是没有遗憾啦。你最忙的时候，同时你可以讲一下你最忙的行程，那个时候同时在做哪些事情吗？最忙的，我现在想不出来，要选给我选不出来。但是可能打歌来说好了，我们可能早上要去彩排，然后再去一个电台，然后电台拍完，然后又要再去做舞台，做舞台之后呢，可能结束又要再录节目，可能凌晨2点出门，2、3点出门。差不多11点、12点到家，凌晨2、3点根本没睡。对啊，所以就是1小时洗完澡就要再出来，然后视讯的时候也是，当天飞到那个国家，然后可能下午就要开演唱会，然后不彩排吗？就当天到彩排，然后那个演出这样子，就是很忙。然后那时候我们大家就是累到生病的生病，倒了这样子，然后就是非常累，那个是。已经没有办法用意志力这样子，就是很累，就是没办法，因为你身体就负荷不了。很多人都会觉得说啊，当偶像好像很轻松，然后呢就只要漂漂亮亮就可以啦。然后你说你看一下舒华训练2年，就是也就是练唱歌跳舞，那我本来就很喜欢的东西啊，那就我就想做我喜欢的东西，然后你看他就可以巡回全世界。可是事实上要当一个偶像，其实要付出非常多。对啊，我觉得，因为他们就看表面嘛，我们只能给他们看就是好的一面这样子。那你可以说一说，就是在韩国成为艺人，有没有什么你觉得是有别于在其他地方出道成为艺人要做的事？在韩国嘛，我觉得韩国的对于偶像标准是真的是蛮高的。你要是一张白纸，所以大众才可以比较能接受你。如果你做错一件事情的话，其实就很容易被贴上标签，然后这个东西就很难再回去了。讲话啊、行为、身材，反正整个全部从外观到你内在，你都要是一个很棒、很优秀，然后要三观很正这样子，然后你可能很累。你现在偶像讲累，应该也会被骂。为什么？因为他们会觉得说，你们过得很好的生活，对啊，为什么还要抱怨？但是我觉得每个人就是当然都有自己的辛苦的点，但是偶像比较难去表现这一方面的东西，就是我们一定要一直就是感觉啊很快乐，然后正能量，正能量这样。当你在做练习生的时候，他们有教会你们这些东西吗？
就是有提醒你们说，其实从现在开始，就算你们是练习生，你们就是要把这些事情全部都准备好，因为将来你们就要面对这些东西。因为我说我练习生的时候算还是很传统的在训练我们，是有训练到我们的抗压性了这样子。等一下这是汉江吗？对啊，汉江其实很大，它是每个地方都会连接到汉江。本来以为拍我们回家吧的舒华片可以让舒华带我们好好游览一下韩国，但我发现舒华因为太红了，所以他在韩国根本寸步难行。对，我不常出门啊，所以今天我们选了一个点，将来你可以来这里，可以是你的小避难所的感觉。天啊，这是一家主题咖啡馆，好酷哦！第一次来，想不到弘大有这样的一个地方吧？我完全不知道哎，这么有氛围感。啊，帮我们点餐吧。好，还是要喝吧。那我这次要喝不一样，我想要喝这个。저희 그 시범은 따뜻한 거 티 하나 주시고. 아 따뜻한 티요? 네. 你要喝什么？ 카페 아이스 라떼 하나 주세요. 아이스 라떼 하나 주세요. 시범은 티 하나랑 아이스 카페 라떼 하나요? 네. 예, 알겠습니다. 네. 알겠습니다. 这里就是比 idol 小1岁的店，然后在弘大也蛮有名的，因为它就是很多跟电影有关的周边商品。白兰，你有看过？我看过张柏芝。我很喜欢，蛮喜欢，因为我在飞机上的时候有看一下，然后这是他很小的时候演的，但是他这个电影里面其实蛮特别，是就是男女主角几乎没有见到面过这样子，女生很爱那个男方的样子。这里就是有很多电影的周边商品，而且不只是韩国电影、世界电影，我们看到很多香港电影的元素。你看，这个全部都是王家卫的，对，这是王家卫的《花样年华》嘛，这个是《春光乍泄》。他们也喜欢这种老片，然后也有新片的 Pixar 的，很酷哎！谢谢你们找到这家店。对，因为我必须要说啊，在韩国拍你真的太难了，所以我们就选了对你的未来，可能会有一点远见跟展望的，就是一家跟电影有关的店，因为我们知道舒华就是将来很有可能成为一名演员，是，以后那个演技大赏，演技大赏，演技大赏就不只是那个歌唱比赛而已了。因为刚刚我们在外面 stand by 的时候啊，我发现路人真的眼睛都很尖，他们真的就是走过去，然后看到了你，就那么一眼，然后就很小声的窃窃私语，然后就走过来，然后就开始带别人过来了。是啊，对，我完全没发现啊，我有发现，因为我要保护你。然后我就在想说，天哪，身为一个 idol， 要有一般的生活，在路上走，像我们这附近叫弘大嘛，练习生的时候有练习生的时候可以来这里逛，现在已经不行了。现在自己会害怕，害怕是说，就是不那么自由，就是虽然大家也不会说对你怎么样，但就是自己会没有一个放松的感觉，又不能去那些好玩好吃的地方，因为人太多，所以就算，然后就在家里。你觉得这是一个身为偶像必须要牺牲的事情吗？我觉得对啊，就是接受这一点，因为他们看到这个互相看到也是很开心啊，但是就是还是有时候想要放松，就会避免。可是这是你当时要来韩国之前可以预想到你要过的生活吗？没有，完全不有，我觉得完全是两回事，因为当时就单纯的就是为了梦想跟为了舞台，但你不知道他背后其实要付出的东西，或是他后来会发生的东西，我完全是没有办法预想到的样子。我觉得你跟你家人应该都没想到吧？没有完全没有。对，因为当时他们可能觉得说，哦，我女儿可能就是像出国留学，但当时你们家有革命吗？没有因为我就已经去了，然后后来就我记得我要签约的那时候，因为我是隔代教员嘛，所以最后的决定权还是在爷爷奶奶那边这样子。
然后就我跟我家人去的时候，然后后来就是在签约前，然后我家人说，等一下你还是先打电话去问，再问一次吧，这样子。我爷爷就说算了啦，已经到这样子了。但是其实我爷爷他小时候是非常严格，所以当时其实我还蛮吓到的，因为我觉得他不可能会支持，也不可能会就是让我去做这件事情。反正那一天啦，然后他就放手了，然后我就你自己也吓了一跳。我其实本来我真的好想就是那种叛逆，我要冲到底那种感觉。那他突然说 OK， 然后我就就你本来都已经决定说我要吵架，对，或者说对，就是有点感动，然后但又有点不知所措这样子，然后就很复杂，然后就让我就是签约了。那我还蛮好奇，那你爷爷现在看到你这么红，然后成为一个已经像走入国际，他很骄傲，他很骄傲，他超级，他该不会也会唱 I'm a Queen 吧？我觉得他我有是很乡下的地方长大的人，那所以几乎大家都会认识我爷爷。我爷爷他本来就是在我出道之前，他就是很热心助人，就我出道之后，然后他就报纸有报道的，他就去 Seven 印了好多份，然后发给真的假的？这样子，就有吵架过，就是我回家的时候，然后他就拿了一叠白纸，然后叫我签名这样子，然后我就很生气，我就你也有过吗？因为我也是隔代教养，我也是我爷爷奶奶带大，所以我完全理解你刚刚说的那一整串。我只是没有想到，因为我出道比你早20年那个时候的爷爷是这样，没想到现在的爷爷感觉已经与时俱进了，到了21世纪的已经是2025年了，他还是这样。我爷爷奶奶小时候对我也很严格，因为他们觉得规矩很重要，不管书念的好不好，一定要成为一个有礼貌的人。没错。但是其实我们想要做什么，该支持我们的时候，他就会让我们去做。就是他们心里面其实是很疼我们的。嘴巴上不敢说他们很骄傲，可事实上做了很多，其实就是其实我孙女也没什么啦，然后可是就到处给别人看的事情。然后我永远不会忘记那个时候，因为我爷过世了以后啊。然后我在他的那个衣柜里面，找出这么大一叠简报。那时候我们家4份报纸都有订，他就是每天把所有报纸看了，然后有我们的就剪下来，然后把它贴上去，一模一样。天啊，你看，就是真的就是嘴硬啊。但我们也是做了我们自己人生的选择，所以好或不好也都是我们自己要承担。你那时候一个人，你是一个人来韩国的？对啊，对。你一个人来韩国的时候，我其实很想问一个问题，就是你那时候行李打包了什么东西？你还记得吗？然后牙膏吧，然后牙膏好像是有带，牙膏还有毛巾，就是很日常的。然后衣服好像就是没有几件，因为就是日常的嘛。我家教严到我连火车都不会搭这样子，所以那时候我也很害怕，因为我要一个人飞，连整理行李我要准备什么都不知道，我就是让我家人，就让我奶奶就是帮我就准备我日常用。你就是一个冒险的小飞侠的那种感觉。我是那时候才高1嘛，学校的老师们也全都超反对我去的，他觉得这是太大的冒险，觉得我很单纯，就是会被骗，大家都劝不要去冒这险，因为你去了。你可能投资个3-4年，你回来，你可能什么都没有就回来了，然后你学业也没有什么，就你只要放弃所有东西去那里这样子。但我就是勇敢吧，就是反正就是拼一次。我觉得大人的警告也是应该要做的事。对啊，我现在可以理解，当时会觉得所有阻碍我要去前进的东西都是一个动力，反而把你往前推了。对，我觉得不可能这样子，就觉得。反正没有办法，我觉得人真的想做一件事情的时候，是谁都拦不住。是，可是你有过当演员的梦想吗？有啊，就是对戏剧跟想当演员有憧憬，对，所以当时就是报了，我就偷偷报了，因为我本来是上桃园的一般的高中，报到的那一天，然后华冈那边也就是通知说，反正最后录取的那个。那怎么办？然后我也没跟我家人讲。然后那一天，反正我就是去选了那个华冈艺校去报到了。现在像你当 idol 路，真的是已经算走上花路了，也都蛮顺利的。然后大家也都看到你的努力了。那你心里面那个想要当演员的梦还在吗？
我进棺材之前，就是我一定想要实现的东西。真的啦，因为我觉得人生形容都好妙。我觉得人生真的太无常，我不知道我下一秒会不会再活着。反正我就是想要我活着的时候，然后可以完成的愿望，就是其中之一。对，那你有想过，如果要选的话，你会想要演什么类型的片吗？我觉得我蛮想要鬼片。你想要演鬼片？可是老实说，因为做偶像啊，去演鬼片啊，我们会有点难想象，是因为偶像都漂漂亮亮吧，然后就是妆容也美好，就算是素颜，你也都觉得角度都摆得刚刚好。但如果你要被鬼吓，你就会有那种花容失色，可能那个头发还会粘在脸上，然后妆会花掉，那个你也 OK 吗？我觉得那很帅。我觉得因为我看戏剧，我会喜欢的原因，就是因为它很生动，它可以吸引到我，就是连这些东西，因为我本来就知道我自己漂亮，那因为我自己漂亮，那其实我做什么东西的话，其实好像就不会影响到我本质这样子。我觉得你真的蛮妙的，因为一般如果我们听到一个女生说我知道我自己漂亮的时候，其他女生看到可能会觉得说你这也口气也太大了吧。可是因为你很有自信的说出来的时候，大家反而会觉得对耶，是真的蛮漂亮的。那为什么一个女生有自信不能直截了当的说出来我知道我很漂亮？人就是还要欣赏自己，然后就会欣赏别人，因为我就是太欣赏别人，就是不管怎么样，这个人就是在我眼里，就是他不会是不好的，所以就活得还蛮潇洒的。太棒了，太美了。来自北大武圣山的优 Water 碱性水，在回家路上与你共享每一刻优异时光。所以韩国对你来说意味着什么？是一个梦想成真的地方吗？韩国，梦想成真跟梦想成真，我觉得是梦想开始的地方。我现在还不想用成真去讲我的梦想，我就觉得我还在实践这个东西，就你还在路上，你不觉得你已经达到终点？对啊，还没有要结尾了，还没有要结尾。那你看到前面有什么吗？前面就很亮，前面就很蛮幽默的嘛，这位太太，很光明，很光明。对啊，那你总是会有一个方向啊。达明城就是一直出专辑，然后一直做世界巡回演出，一直出专辑，一直做世界巡回演出这样子吗？我觉得这个东西，就是做到我觉得我已经不想再做了，或是我已经可能体力上已经无法了的时候，我可能就会停止了这样子。那之后，我觉得那之后再说吧，因为我每次因为我朋友很常就是不是演艺圈的朋友，然后跟他们聊天，他们很焦虑。反正我很常跟他们讲一句话，就是说，你如果不过好现在，那你怎么会有好的未来？这样子，就是你就是一定要享受现在，就不管现在是痛苦还是快乐，就是因为我觉得人很常就是觉得要灌输自己一定要接受快乐，或是一定要接受好的事情。才是正常的，其实我觉得没有，我觉得你接受痛苦也是一个很正常的事情，然后有痛苦才会知道快乐是多珍贵的东西嘛，对不对？难怪大家都叫你疗愈小公主，你真的讲话很老成我的妈呀！你以前就这样？你以前就这样了吗？我以前没有那么喜欢讲，长大之后我觉得像采访这些也越来越多嘛，然后觉得好像讲出自己的想法，好像也没有什么不好的东西，就是也没有什么不好的影响啊，所以就是我后来我就有训练自己，就是勇于开口的，所以感觉你就是从以前到现在都是一个很喜欢思考的人。我超喜欢思考，可是你一直都很正面思考吗？没有啊，我就是你有度过人生低潮吗？有啊，我就是我已经低潮到就是把自己内耗到已经没有了，然后突然就重生了，因为我还是要活下去，所以我就是把自己内耗到一个极致点的时候，突然好像就那样子了，真的好像真的就到一个点的时候，你就觉得好像也没有再更糟了。对，其实就放大就是这样缩大，很远的看我自己的话，其实我就是很渺小啊，大家都很渺小。
所以我就觉得好像宇宙也就那样子，然后人生好像也就这样子，然后反正日子还是要过。如果我不面对它，我就是要每天痛苦这样子。想通之后，我把自己耗完之后，然后就变这样子。很惊人呢，因为感觉，尤其是你刚刚说把自己这样拉的，就是远一点的距离，很抽离，对，去看的那个时候，因为其实不是每个人都能够做到这件事，因为大部分的人都很投入，很投入，把这一切都当成很真实的，就是我的痛苦是很真实的。可是事实上，如果你抽离出来看，你发现其实痛苦一点都不真实，那都是你自己想象出来的，没错，从来没有人说你不好，都是你自己跟自己自言自语，然后用很严苛的眼光看待自己。就算网络上有人说你任何不好，你又不认识他，对，然后那些东西其实都是远的不能再远的，然后你为什么要这样对自己虐待自己？可是不是每一个人都明白这件事，因为很多人就会卡在那，他们就是没有放过自己啦。因为我也很喜欢有一句话，他是说，除了病痛带给你的痛，其他的痛苦都是你的价值观带来给你的那样子。然后我就觉得，哇，我看到这句话的时候，我真的觉得没错。我觉得人太常给太多东西或是事情上面太多意义了，这样子。其实你一直赋予它，人如果一直赋予东西意义的话，那你就会很累，这样子。对不对？我觉得你超棒的，因为我以前也是一个很爱给事情赋予意义，而且我也很爱帮别人加注意义的。然后仿佛这样子我们活着就很有价值。可是事实上活着本身就是一件很有价值的事，你根本不需要再给它赋予任何意义了。就是我到底为什么要多做这件事情？然后我真的觉得你很厉害。你为什么？你是自己想到的吗？还是说因为你看了一些书啊？还是我觉得也是听了一些演讲或什么的？我觉得我一看到我会觉得我非常认同这句话的话，我就会思考它。所以这东西就一直在我脑袋里面。因为韩国真的很像就是你第二个家了。可是这个韩国的家，其实很多家人都是后来才成为你的家人。比方说你的成员，很像是你的第二个家人。还有就是你现在家里养的那一群狗啊，你们本来都住宿舍嘛，对不对？你应该那个时候能养宠物吗？没有说什么规定能不能养，但是因为那个时期的我非常痛苦，还是要找到一个生活的一个依靠，就是支柱这样子，对。然后那时候我就想说，我到底要怎么拯救我自己？因为我们宿舍楼下有那个猫咪，就是流浪猫，我只要有看到它，然后我就是会买。就是猫食啊、猫粮那些给它这样子，然后无聊的时候也会下去陪它这样子。后来我就发现，好像是不是我需要一个小动物陪在我身边这样子，就是找到自己的家人。因为那时候就是在韩国，我其实我的个性也不是那种会出去交朋友的人，然后成员就是我的全部了那时候。然后但是成员也不可能每天24小时黏在一起，他们也有他们自己的生活，所以我就是后来就先跟成员们提这件事情，然后他们都 OK，然后后来就跟理事讲，我说我真的我要养狗这样子，后来他们也 OK， 然后是理事送我了那个哈库马塔这样子，然后我就非常开心。那个时候开始我就感觉好像有了生气，对，养狗之后，然后我就是觉得还是要搬出去住比较好，我就是第一个搬出宿舍的人。没想到，因为你是忙内嘛，就是最小的，而且你是为了你的另外一些家人，就是狗狗们，我觉得是一个挺棒的动力耶。他们也让你独立了，对，让你有自己的生活。但是从2只养到5只有点夸张吧？因为2只那时候好像还没有到1岁的时候，然后我就先把那个公的狗要带去结扎，我已经结扎完了，然后过没几天，然后我就发现，马它的肚子为什么大了？然后我就跟成员在玩狗，我就这样摸着，然后感觉它肚子在动，我说不对，然后我就问我成员说，你有感觉它肚子在动吗？他说我怎么好像有，然后我隔天就赶快带它去兽医院，然后就后来就真的就是我那时候超紧张，因为他送进去那个产检的时候，然后我在外面等，然后我就拿着那个狗狗的包包，就这样子，突然那个门就打开来了，超戏剧化。他把那个门打开之后，然后就有3个，一个医生跟2个护士，然后他们就这样子，他的妈妈，不可能吧？恭喜你当那个外婆，我说就他给我真的怀孕了。
哎，重点是我已经带他去结扎了，可能在结扎的那之前，他可能就发生了这样子，然后就一切来不及啊。后来生下来之后，然后本来是要送走这样子，但我就送走了一只，然后其他只就是他继续留，因为生下来之后我好像还是有养了2个月左右，就是让他们断奶之后这样子。但是有感情了，我真的是送不走，没办法，真的无法。一只送走之后，然后我就是剩下的我就自己养这样子。然后柴犬本来是我朋友狗，然后后来他不能养，问我可不可以收留，就想说好带一带看，这样还是带出感情这样子。你也真的是蛮重感情的人。可是如果家里有5只狗，基本上你这个家就被狗占去，就是狗的乐园了吧？你自己人生活的空间会不会就是比较小了？是很小，然后我觉得他们就是没有把自己当狗吧。他们可能觉得我才是异类。是，所以我在家其实也不无聊了。1只狗你就是已经很累了，5只狗它已经把你的精力全部吸掉这样。但我有时候想说，因为我觉得我的运气一直都蛮好这样子，我想说是不是因为他们的磁场很干净，所以就是让我的磁场也很干净？有可能啊，但我觉得磁场干净这种东西都是互相的，就是如果你的磁场不干净，你也会影响到他们的磁场不干净。但如果人跟宠物磁场都很相近的话，其实它就会彼此的互相洗涤也好，疗愈也好，它是一个非常好的循环。所以我们现在要去的那个地方是一个狗狗民宿，你会带狗狗出去玩吗？会，我就是很常带他们去狗狗民宿，定是要一个很大的草原，然后让他们可以放开，让他们自由跑的。然后一放出去，然后就 yes 这样子，然后让他们跑，然后他们也开心，我也开心这样子。会不会是因为你也想要放肆的这样跑？也有可能啦。我总是讲一句韩文了。 안녕하세요. 저는 반려견 훈련사 이채영이라고 합니다. 안녕하세요. 所以他在这边要陪很多狗狗玩吗？ 네, 훈련도 시키고 교육도 하고 같이 놀아주기도 하고 그래요. 要训练啊，也要教育，然后也要跟他们玩。哦，那这个是 이 강아지 이름은 체커이고요. 견종 보더콜리고 이제 2살 정도 됐어요. 아,它叫체커? 체커요. 체커. 네. 아이고. 他现在2岁，人家很年轻，所以他已经被训练得很好了吗？ 훈련 잘 되고 있는 네, 강아지예요. 훈련 똑똑해가지고 잘 따라와주고 있어요. 很聪明，很聪明，然后现在也是已经训练好了。好了 ，OK。那接下来就是我们验收的时候，好紧张，好紧张，好紧张。我觉得待会我们摄影师拍完这段可能会命都少了半条。好，哎，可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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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他跟在跑是不是？他很乖耶。看摄影师，超强了！可以了，好棒，好棒！你还好吗？ 발사이. 옳지. 그리고 기다려 하고 다리를. 기다려. 그리고 이 명령어는 점프라고 하거든요. 그래서 점프라고 하면 체커가 넘을 거예요. 체커, 점프. 오! 哎，你很有天分，在训练狗上面。他，你刚刚是讲一个家停在中间，是这样吗？在脚中间这样子，叫발사이这样子。排赛，발사이。 체커 이름 먼저 불러주세요. 你要叫他名字，체커，排赛，不愿意在我这边，可能太温柔了。那语气要怎样？就坚定一点。체커，排赛。 아니요. 我不行，那你再试一次。체커, 발사이 와. 옳지. 神奇。 기다려. 점프. 哎，你真的不愧是狗妈妈，就感觉很会跟狗互动，也不会，我还是有养5只狗的经验在。谢谢老师，谢谢教练。 감사합니다. 감사합니다. 체커,
감사합니다. 잘했어요. 干得好。所以你去的民宿也都是这么荒郊野外，对啊，然后设施齐全吗？非常。然后今天来的这里，其实我有吓到，因为它就是像小庄园哎。那你通常多久会带狗狗去休息？可能3、4天没有行程的时候，然后我就会带他们去个2天，就让他们出去玩。哎，我这个树怎么会？来，侯一姐，哎，谢谢。哎，好像也没有没关系，我在这边，我这边，我从这边过，我从这边过，我从这边过。你要去哪里？对，但的确真的也觉得好像待在这边，人也放松，然后狗也放松，真的，因为狗狗闻到这种很多草的味道，它们就会非常放松，然后还可以跑，狂跑，然后叫也没关系，不会被人家骂，不会被嫌。那个很重要。这就是狗狗可以做自己的地方，也是主人可以做自己的地方。是，这里真的很好哎，所以下次要来。我没有想我们今天行程就要结束了，超快，超快的，为什么那么快？但我必须要跟你说，这一集绝对是我们这3季我们回家吧最特别的一集，因为这是我们这3季以来唯一没有吃饭的一集，然后没有家人，没有朋友，没有家人，没有朋友。对啊，今天一整趟下来走完，刚刚沿路过来的时候，我就心想说，哇，这一集真的好舒滑哦。就是一个偶像到底要付出多少，才能够走到今天？因为你刚刚在车上也偷偷在聊说，因为你可能维持身材吃的要很少，尤其是工作的时候，可能连水都不喝。16岁的时候就离乡背井，到了一个人都不认识的地方，重新开始，连语言都不熟悉，只是为了追求一个梦想。因为你想要过一个失败也没关系，可是你希望没有遗憾的人生，这就让我觉得，就是为什么这个世界需要 idol 的存在。我相信你也给很多年轻人一些鼓励。可能社群媒体很发达。大多数我们在滑手机看到的都是 idol 很光鲜亮丽的一面，就跟你说的一样 ，idol 就是要完美，不可以犯一点错误，要不然就会被贴标签。可是，其实你们很真实的透过不同的方式呈现你们自己，会让年轻的朋友知道说，其实你们并不是那一张照片，或者是那一个 MV， 你们每一个人都是活生生的人，每一张照片背后都是很辛苦的努力，很长时间的酝酿。你们也学了很多，付出了很多，有很多眼泪，有很多寂寞，有很多不甘心，有很多自责，有很多跌倒，有很多再爬起来。那个其实会让年轻人也得到某一些鼓励，因为现在很多年轻人不愿意踏出第一步，是因为他们很害怕失败。可是你今天说的那句话，我觉得真的很有启发，就是你可以后悔，但是你不能有遗憾。我觉得那会给现在年轻人真的非常非常多的鼓励，就是你们想做什么就去做吧，可能你们会遍体鳞伤，但是至少你们过了一个没有遗憾的人生，没有白白来地球走这一遭。对呀，就是来这边出生就是为了体验嘛，这样子。但最后的最后啊，我很真心的想要跟你说，就是你虽然身上肩负着这么多人的期待，然后大家都看着你成长，但我可能会希望你再更照顾自己一点。哎，对啊，照顾自己好像是最难的课。因为 idol 常常会为了活在别人的眼光之下而想要保持一个完美的形象，但有的时候你的身体会受委屈，而你的身体委屈久了，真的不要这样。对，所以好好照顾自己，该吃饭的时候要吃饭，该休息的时候要休息，然后想躺平的时候就躺平。好，因为躺平也不是一个遗憾的人生。真的。谢谢你今天带我们回韩国的家，我也谢谢你们来真的。我们这群人，其实我们就是带着家乡的祝福来的，因为你是我们的孩子。真的就是看到你在舞台上发光发热的时候，其实我们都很替你开心。但是你也知道我们这群人没别的，就是你开心很重要，所以你要开心。当然，知足常乐，知足才会常乐。突然又说出老人的话，知足才会常乐。好了，谢谢你，谢谢你们来，没有，谢谢你招待我们。不会，对，虽然今天一餐饭都没吃，没关系。你知道，通常啊，一餐饭都没吃到，他们都知道我就是会抱怨的。真假的？对，但是因为好久没有体验偶像的人生了，那就
陪你体验一把一整天都不吃饭是什么感觉，就是这种感觉，知道自己朝什么目标迈进，所以也不会喊扣，不会 complain， 对，一切都是为了粉丝。对，没有啦，没有一切都是，因为我们队算是就是其实做自己有名的嘛，这样子。我觉得我还蛮感谢我们的粉丝，他们是非常支持我们去做我们自己想做的事情，然后我们自己很真的那一面，他们也很喜欢，所以就是我觉得很命中注定了。接下来呢，我们就要进入我们这一季的新环节。我们这一季呢会送每一个来宾一份用心的礼物。你好，你好，我是马菲斯，我是淑华。我知道。你今天准备什么？我自己也是非常爱狗，因为我自己也有养过好几只狗狗，然后陪伴我人生中的大小事，所以我能理解到淑华觉得狗狗陪伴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所以就根据这个线索呢，我就准备了狗狗专用的露营帐篷。然后还有狗狗的躺椅，户外躺椅，也太爽了吧！对，然后这个呢是那个狗狗的饲料碗，它可以随身携带，就是你可以把它背在包包上面。这也可以装水，它随身喝水也可以。对，所以如果没有带这些，其实也可以就是直接带这个。希望你喜欢，我很喜欢，谢谢，谢谢，真的哇，第一次见面就送礼哇！因为我觉得像我们的生活中可能会有非常多人，可是狗狗的生活中只有我们，所以要对狗狗好，其实非常重要。因为我们既然叫我们回家吧，然后现在韩国是你的家，你的家人就是你的5只狗狗，那我们希望除了你好之外，你的狗狗也能够开心。谢谢我们的刘大使，谢谢淑华。当孤单遮蔽天际线，我开始想念有你的夏天。望着终点，越走越远，回到了起点。童年的美好在我的脑海浮现。Come on, let's go back home， 让我们回家吧。Let's go back home， 飘逸的心碎。